大德，你怎么在这儿啊？到处找你，电话也不接，怎么了？走，怎么了？我太累了，我支撑不住了。大德，我们不开这狗屁发布会了，行吗？我们把公司股份还给周浩，我们不干了，行吗？我们什么都不要了，回泰国开开心心教书，好吗？果果，我这2天我的心里像有块大石头一样压着我，我喘不过气来。我理解，我理解。果果，幸亏有你在，真的。哎呀，哭出来我好多了。不管，你去把陈处长他们请进来吧，咱们赶紧把明天的流程再对一遍。好。那我们还接着搞吗？啊，必须搞啊！咱们盼这一天，盼了多少年了，果果。宋教授为了这个项目付出了巨大的心血，我们也付出了巨大的牺牲啊！终于搞成了，咱们果果。咱们不仅要搞，咱们要大张旗鼓的搞，兴高采烈的搞，开开心心的搞，咱们一定要好好的庆祝一下。果果，不光是为了咱们，为了宋教授，咱们也要搞，好吗？好，那咱们就接着搞。我去叫陈处长他们。好。果果，果果，咱们再坚持一下。过了这段时间，我好好的陪你出去玩几天。这个心愿终于了了，咱们也该考虑一下要孩子的事情了。现在咱们的条件越来越好了，争取一口气多要几个孩子，好不好？等忙过这阵再说吧。我先去叫他们。嗯。
这是那个时候李果姐给我的 U 盘。不是。林天儿，李果那边有什么帮忙的，你尽管说，别客气啊。如队，李果姐的家人还不知道这件事，所以我想，要不然您或者是小乔哥可以陪我去一趟，我自己恐怕没问题，随时。是，没问题。一码归一码啊，有些话呢，我觉得我还是得跟你说。作为警队的外聘工作人员，你今天没有组织性、纪律性；作为普通公民，你今天没有起码的法治观念。当时在现场，你对李果的行为快够得上包庇罪、同谋罪了，知道吗？哎，这说正事儿。谭景天，李果今天除了在现场给了你 U 盘，还说找到了你要的东西，还说他和刘小雨都谢谢你，剩下就交给你了。你跟咱说说，到底是咋回事？李果姐临终前对唐大德说，她愿意给唐大德一次机会。如果唐大德不搞什么发布会的话，也许她就原谅他了。但是发布会的头一天晚上，李果姐发现了唐大德的秘密，所以最终决定还是要杀了他。唐大德什么秘密啊？你们还记得我们3个一起去询问李果姐还有唐大德那次吧？记得。我出去接了电话，回来的时候，我特意当着唐大德还有李果姐的面提到了师兄的死并不是普通的交通意外。泰国那边给我打电话，他们说师兄的死不是意外，不是意外。景天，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想不管凶手是他们2个中的谁，或者就是他们2个，这个消息都足够震撼了。然后我又特意提到了白菊花。如果师兄不去买什么白菊花，我们2个一起出门，他也许就不会出事了吧？狗哥，撞死师兄的问人之前根本不认识师兄。如果只是通过照片，其实很难迅速在人群中发现他。所以这个时候，黑西装和白菊花就尤为关键了。是谁能让师兄在那个时间出现在那个地点，同时又穿着黑西装，手里拿着白菊花呢？我想，只有唐大德或者李果姐了。而且根据师兄所说，头天晚上李果姐特意提醒他要去买白菊花。你是无法确定，到底是唐大德，还是李果，还是他俩联手，所以你就来了一招敲山震虎，是吧？我是在看他们2个谁会接我的茬，谁无辜呢？当然就会问，为什么白菊花会害了师兄？当然，也许他们2个都会问，或者都装作听不懂。所以无论是什么样的结果，在我心里也都有结果了。我想起来了，咱俩那天晚上询问李月关于论文的事的时候，你接到了李果的一个电话。其实，在我心里，我最希望能给我打这个电话的人，就是李果姐。景天，小雨的死到底怎么回事啊？喂，景天。
你在吗？你走后，我一直惦记这事儿。我刚忙完喘口气儿，我立马联系你了。李国姐，其实我特别害怕你不给我打这通电话。你快告诉我到底怎么回事儿？瓦拉里洛说，师兄死的前一天晚上，也就是我跟你和唐教授说师兄状态不好的那天晚上，你跟瓦拉里洛说，那天晚上你和唐教授在一起，你们是手拉手睡觉的，是吗？一直都在一块儿。是，我入睡困难，所以每晚都要牵着他的手才能睡着。李国姐，喂，李国姐，你还在吗？我在。事实是这样吗？你怀疑他？是这样的，李国姐。吉拉雨当年曾经玩弄过他的一个女学生，这位女生因此割腕自杀了。而撞死我师兄的那个司机问人，正是这位女生的父亲。这么巧？就是这么巧。这个司机已经被瓦拉里洛他们抓起来了。根据他的交代，他为了报仇，把吉拉雨的照片放在暗网上悬赏线索，结果有人主动联系了他。这个联系人说自己叫刘小雨。师兄死的头天晚上，这个刘小雨跟这个司机说，他会在今天晚上想办法杀了吉拉雨，然后以吉拉雨死亡过程的录像为证，要他在第二天，也就是我们计划好吃饭见面的时间和地点，要他撞死自己。他会身穿黑西装，手里拿着白酒啊。李国姐，你在听吗？交换杀人？没错，交换杀人。但你相信师兄他会自杀吗？那他为什么这么做？瓦拉里洛在师兄的一个蚂蚁培养皿里发现了一份手稿，是宋教授的。手稿？手稿现在在哪儿？还在泰国警方手里，不过金陵把影印件发给了我。根据这篇手稿上的内容，我大概知道了师兄为什么心理状态会那么差。为什么？刚才你打电话来之前，我正在陪警方询问一位佳能公司的技术高管。佳农是周浩和大德那个佳农吗？对。当他看到宋教授这份手稿之后，非常震惊，因为佳能公司的核心机密，也就是专利内容，和宋教授手稿上的内容几乎一模一样。按照师兄的说法，根据这篇论文生产的生物杀虫剂，虽然会革命性的提高农作物的产量，但对灵翅目的所有昆虫来说，都会有累积性的灭杀能力，同时也会对地球的生物多样性带来毁灭性的打击。也许我们的后代就再也看不见蝴蝶了。因此，宋教授也终止了这项研究。但很显然，有人想继续搞下去，以此来谋得最大利益。师兄的死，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篇论文，怀璧其罪，甚至宋教授，也许宋教授会不会也是因为这篇论文的原因才死的？我也是前2天突然意识到，宋教授的死和师兄的死是同一天。不过这一切也都是我的猜测。
其实有一个办法，可以证明他是不是清白的。用电脑登录暗网一般都会留下痕迹。如果你用他的电脑查看他登录过的暗网账户，然后再用这过程，李国姐，李国姐，我可以信任你吗？电脑该换了。我以为需要我帮忙呢。那我先过去了啊。各位，我说两句啊，辛苦大家了，这么晚才吃到晚饭。
在这呢，我代表我自己，我也代表我夫人，感谢大家。好，谢谢老师。哎，夫人呢？哦，她回老家了，哦，准备把老人接过来，也参加我们的仪式。哦，应该，这个应该。也是，哎，您吃啊。
是这样，既然李果已经承认是他杀的何宁之和周浩，你本来做个笔录就可以走的。不过，现在你走不了了。李果本来是不想杀你的，想和你回泰国，安安分分的教书生活。但没想到，你是铁了心一条条走到黑。尤其是当天晚上，李果发现了你的秘密，才决定要杀了你。怎么样，唐教授？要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秘密？他为什么不把我给杀了？为什么不把我也一起给杀了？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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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李果在你电脑里发现你谋害刘小雨的证据。哎，教授，小雨，你回来了，我正要找你。我要麻烦你，帮我把这些手稿都碎了。现在就碎吗？尽快吧。教授，您的手稿碎了也太可惜了吧？要不留给我做个纪念吧？手稿里的内容记在我们脑子里就行了。留它无用，弄不好还怀璧其罪。啊，那您要着急的话，我现在就去办公室给您碎了。好。哎，你等一下，你要亲自碎，一张都不要落下。嗯。一鞠躬，二鞠躬，再鞠躬。让一下，果果，
你们干嘛呢？还不都是为了你？为我什么呀？宋教授刚刚走，你们就跑到实验室来翻他的东西，别人看到不好吧？也是为了我们啊！我们在找老宋的手稿，以及一切可能证明成果不是你发现的东西。你愣着干嘛呀？赶紧找啊！恭喜唐教授！哎呀，哎呀，老天有眼呀！你说你这么一去泰国，那就彻底相当于把成果洗成你自己的了。咱们的，咱们的。我要把刘小雨带走，跟我一起去泰国。大德，我觉着你跟李果好好过小日子不挺好的吗？带那个雷去干嘛呀？他还小，我要替宋教授好好照顾他。你要这么说我就明白了。首先呢，要守住老宋这块学术阵地；其次啊，炸一炸那个刘小雨，探探老宋是否在他那还有存活；最后嘛，再打造一个有情有义的人设，一举三得呀！大德，要么说你厉害呢，高，干一个！啊！等到那一天啊，咱们熬出来了，必须鲜衣怒马，香车美女，就在这个城市的最高点，咱们喝他个痛痛快快，人仰马翻，好好的庆祝一下！各位，干，来！抽烟了，小雨。啊，是，但我没在屋里抽，我在那个厕所抽的。在厕所抽烟就不抽烟了？怎么突然想到抽烟了？该谈恋爱了，小雨。教授，哎，你叫我什么？我是你师兄。怎么了？你今天家里出事儿了，还是失恋了？都不是。那你怎么了？看你状态不对啊，小雨。怎么了？咱们俩是亲师兄弟啊！现在咱们在泰国，异国他乡，你心里要有什么不舒服或是别扭的，我觉得你可以直接的、坦率的跟师兄交流，好不好？师兄，
咱们现在的方向，宋教授不是已经否定过了吗？嗨，这事儿啊，宋教授否定的是一种可能性，咱们现在探索的是另外一种可能性，不冲突的呀。我看过教授的手稿，我觉得真没什么区别，这样是违背教授意志的。对地球、对人类，你看过宋教授的手稿啊？在哪儿看的？给我看看，行吗？我在国内的时候看的，然后看完就还给教授了。还了。你没留下底稿啊？没。真没。哎，咱们如果看过宋教授的手稿，那该多好啊！咱们可以少走很多的弯路。小雨，咱们搞科研，既要相信权威，又不能迷信权威。不是教授否定过的，咱们就不再探索了。那不就变成固步自封了吗？啊？你好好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小雨，李国姐，小雨，教授，李国姐，说没错吧？这小子现在不叫我师兄，开始叫我教授了。你这会儿忙吗？你要是不忙的话，我带你出去看会儿房子。什么房子？我跟你李国姐说，你宿舍太小了，她前2天去看了一下，觉得确实太小了。就是啊，我进去根本转不开身，所以我这几天在外面给你找了一处房子，那房子很大很漂亮，你一定会喜欢的。而且房东就一个人，也不麻烦，房租也很便宜，就我跟你师兄住就好了。不用，我住宿舍挺好的，也方便。那房子离学校特别近，走路不到20分钟，我们这刚从那儿走过来。不是，小雨，别推辞了，这是你李国姐的一点心意。再说了，我把你带到泰国来，照顾好你是我们俩的责任。好了，我带你去看看，你一定会喜欢的。走。果果，你歇会儿。
六，open the door，六。萨瓦迪卡。萨瓦迪卡 ，Professor Tao. How can I help you? Excuse me, is Leo absent? I don't know. I haven't seen him today. Okay, I'm going to his room. Sure. Thanks. 教授，赶紧坐，赶紧坐，小雨。我来是告诉你一个好消息的，咱们的初步成果已经得到嘉迪集团的肯定了，现在正在和咱们洽谈合作呢。恭喜你啊，教授。说什么呢？恭喜的是咱们俩。嘉迪集团那可是世界上数得着的农药公司啊，如果能跟他们合作，那画面，我跟李国杰也说了啊。如果我们成立合作公司，那必须得有小雨的股份啊！到时候换一个大的房子给父母，在这儿买一个好的公寓，分分钟的事。怎么样，沈天？精神精神，赶紧回实验室干活去了。3天没去了，现在正是缺人手的时候啊。教授，我想回国换个专业。我算是掏心掏肺的对你吧。我当初是好心，怕没有导师收留你，你没法写毕业论文，毕不了业，影响你的前程，把你带到这儿来，给你那么好的平台，这么好的条件，你现在突然跟我说你要中途回国，你有没有站在我的角度上考虑一下呀？你现在回国，同行还有所里的人会怎么说我？一定会说唐大德现在得利了，要把刘小雨踢出局，欺负他，不让他干了，对不对？我能够感受到你这段时间情绪有变化，我不知道哪儿对我那么多的怨和恨，我可以调整的，小雨，没问题，可以交流的，好不好？啊？我不是那个意思，教授。你别叫我教授！我跟你说过，别叫我教授，我是你的师兄。还是那句话，有事我们俩可以随时交流。换专业，不跟大德了？为什么呀？大德是不是对你不好？啊，不是，我是不打算再搞宋教授搞过的方向了，太伤感，我老出不来。我理解。那，你接下来要搞什么？回国吗？暂时还不想回国，我想再坚持坚持。也许去搞鞘翅目吧，研究研究蚂蚁什么的。你真的要这样吗，小雨？
李国姐，换专业肯定会比较忙乱，可能有一会儿我会顾不来。你跟唐教授别在意啊。不过有什么需要我做的事，随时找我，我随叫随到。那我去看你，这样你不介意吧？李国姐，咱们随时可以见。好。喂，景天，真的，太好了，恭喜恭喜！什么时候过来啊？好，你到时候提前跟我说啊，我跟房东把房间给你留好。师兄弟们都传说你是柯南体质，现在看来真是到哪儿死人。这都到泰国了还这么灵。对不起啊，我开玩笑。哎呀，我知道，要不然你也不会和我一起合租了。就是，能把我克死才算你真本事。小雨，哎，你的专业，童子功是搞凌迟木的，半路去搞什么魔神木，我总觉得挺可惜的。吾生而有涯，而知无涯，挺好的。好，咱们实验室的大门随时为你打开。瓢虫你肯定知道吧，精灵？我知道是益虫。也不全都是。是这样，精灵。唐教授是研究昆虫细胞工程的。昆虫细胞系建立的越多，研究成果就会越细致、越深入。而昆虫各个分类，发现的越多，昆虫细胞系建立的就可能会越多。简单说就是，昆虫种类越多越丰富，唐教授越高兴。不知道说明白没有？明白了，明白了。我现在才明白唐教授刚才说的意思。谢谢你啊，师兄，我敬你。我刚才说的没说明白，我总不能让唐教授说了半天白说啊。小雨，回来吧，继续跟我搞凌迟木的研究，这需要你。你现在这样，孙教授地下有知，会怨我的。我敬您，唐教授。
进来坐吧，就是有点乱。你们平时都不锁门啊？对，这样我俩拿什么都方便，房东有机会天天在家。男生跟男生住在一起确实安全。师兄，你这宿舍比景天的还夸张啊！师兄是我的2.0版。这么多蚂蚁，为什么不放在实验室呢？放在家里，万一跑了怎么办？就是怕他们跑了，才放在家里，睡觉都得看着他们。幸亏你没有女朋友。哦，对了，我给景天买了2套寝具，顺便给你带了2套，希望你喜欢。谢谢弟妹啊。你说，我现在书房里呢。我跟你说啊，田间的实验结果已经出来了，效果非常的好，可以申请专利了。太好了！哎，你那个手稿的事怎么样啊？没搞定。这孩子，现在让我是豆腐掉进了草灰里，吹也吹不得，打也打不得。哎呀，这可怎么办啊？如果真的有手稿，大德，咱们这么长时间可就白忙了。你让我再想想。箭在弦上，你得抓点紧啊！说实话，大德，做大事不能有夫人。要实在找不到手稿，那就只能想一个一了百了的办法。大德，听着呢吗？我再想想。行吧，反正留给咱们时间不多了，你再看着办吧。